准备2根性感的大黄瓜，洗干净的我们给它去掉外衣，用刀拍扁，切成小块，放入碗中，搞点蒜末，搞点香菜，搞点盐和味精，来点调料油，再搞1滴的香油呀，特多了。戴上我们性感的手套，抓拌均匀。家人们，我们今天做这个黄瓜呢，叫裸拍黄瓜。裸拍黄瓜呢，就是比较清淡。如果说你要不喜欢吃这么清淡的话，可以多放点辣椒油，多放点醋，这样呢也比较好吃。如果说每天不会做饭的话，请关注艾文，艾文每天教大家做饭，谢谢了。黄瓜这么做你喜欢吗？你学会了吗？